朋友们上课。好啦，大家，今天我们的第一节课就来讲一讲我们长大以后要做什么吧。哪位小朋友先来说一说？哪个小朋友先来说一说，长大以后要做什么呢？哦，太糟糕了，小朋友们都在分心想着他们的事情，都没有一个在专心的听讲，这下可怎么好呢？原来啊，小朋友们会出现这种分心的状况，都是这个可恶的烦恼星人分心大王搞的鬼。你看，心都分成两半了，那肯定是没有在专心的听讲了。迷你勇来了，看到分心大王在这里搞怪，他很生气，太嚣张了，你这个可恶的分心大王。所以迷你勇就跟分心大王打起来了。嗨，经过一番努力，终于把这个分心大王打倒。羚羊夫人，刚刚小朋友们出现这种分心的状况，都是那个可恶的烦恼星人分心大王搞的鬼，现在我已经把他打倒了，你们可以安心的上课了。羚羊夫人很高兴，哦，那真是太好了，谢谢迷你勇。哈哈，别客气，小事一桩。迷你勇办完事情就走了。羚羊夫人继续上课，她提醒小朋友们要专心听讲。好了，我再重复一下问题，哪个小朋友来说一说，长大以后要做什么呢？我来。乔治也举手了，他也想说说他长大以后要做什么。羚羊夫人让乔治先来。乔治希望他长大以后能做个消防员，这样他就可以开着消防车，可以去灭火，也可以去救援啦。在乔治的想象中，他开着消防车出发了。佩奇希望他长大后可以做一个飞行员，这样他就可以开着飞机在天上飞。飞机飞得高高的，真棒。因为迷你勇帮小朋友们解决了分心大王，所以开学的这一刻上得非常的顺利。